教授，还有各位教育先sinh，大家好。好，我是稻城国中教务主任詹玉文。哈，那我们校长本来要来了，但是他还是太忙了，没办法来。好，还是由我来跟两位老师来报告。哈，那从早上到现在，我看到各校的报告，真的非常羡慕啊！啊，各位尤其参与越多年的学校的设备啊。真是让我叹为观止，非常羡慕。我们学校呢，如果比起来，很像沙漠了的感觉。好，但是，在这边也特别的感谢啊，我们理校福利国中，蔡宗义这个组长他把我们纳入这个伙伴学校也非常感谢中心，让我们通过这次的计划能够参与，让我们大开眼界。那我们第一年参加，但是呢，我们这半年下来，我们就按照中心这边的规定就一一来完成但是在过程里面，让我们学习到非常多那我们按照中心给我们的指示就是按照这几项那而且我们每张投影片也不超过2个相片符合规定那我们的团队那这最底下这边我们有第7位是我们的那个设备组长，那我们校长陈金斌校长，那这边是我们的专场的部分。好，那这是我们的庐山真面目那我们校长是中间第4位，从右边数来第4位。好，那右边数来第3位是我们的指导教授，中教大王小泉教授。好，非常感谢他。好，那这个他总共来我们学校也是4次，但是按照中心的规定，他来我们学校有4次的指导。好，那非常感谢他。那按照中心的规定，所以我们晨报就晨报红色那2次而已。那其实他来我们学校指导教学观摩，另外2次也是教学观摩的部分。好，那这个是我们请教授来指导的时候，那个王教授从计划理念开始在帮我们授课也是，他非常认真，也感谢他。好，那最后一次的工作会议，教授立校指导的时候呢，因为我们校长实在太忙了，他不在，所以由我来主持。那校内工作团队，我们是依规定也是召开3次，那这3次的话，我们就都是找这个校长在的时间，那我们就好好的来讨论了，仔细的来讨论了，好，那我们第1次参与，所以呢，我们教育训练的部分原则上，这学期就安排1场，那1个学期乱下来之后，我们发现我们有渠道，还有参考各校你们给我们的资讯，我想我们应该会有另外的教育训练，好，那这一次的训练呢，我们非常感谢这个巨匠电脑这边给我们的一个状元奇迹的这个使用练习。那我们3位种子教师学习了这个之后，他都有用在他们的教学里面，待会也会呈现。那这个时间是我们数学领域开会的时间，所以全部的数学领域老师呢也都有这个参与来学习。教学观摩的部分，3位种子教师大家都有安排这个教学观摩那其中第2次11月24号这边中心有2位管理师，也特别邀请了这个南门国中校长来给我们立校指导，在这边也感谢。那这个上面右上角这个是我们待会等一下我们陈伟老师来进行说明。那左下角的部分是我们第1位11月2号。徐明义老师他的教学观摩，到时候等一下由我来说明。那目前经费的部分呢，因为可能我第1年参与比较不了解那个流程所以这个经费当然已经到学校了，但是我们还没有开始全面的去办采购，那目前还是只有在采购这个巨匠状元奇迹的部分，
那预计就是寒假开始呢，会发文献之后就是开始进行正式的采购。好，但是我们经费上可能只有六个平板而已哦，只能分组而已，没有办法像各校有办法这个全面每人一台平板。好，不过我们校长有说过，他至少会先建立一间平板教室。好，这是他回到他的母校之后，他的一项他的这个很重要的一个想法跟做法哦。好，那接下来的话，第二大项的部分是创新教学的部分哈。那看第一位种子教师的话，徐明老师他今天没有来啊。那这位老师其实他非常优秀，他是去年的暑假7月25号，他刚获得5年指导科长的优良教师。因为我们学校在他的带领之下，曾经在103年获得全国科长第1名的学校。好，那他现在正在进行的是他的文本阅读，文本阅读。那左下角那一个相片呈现的是文本阅读的之后，他请同学上来发表他所摘要的部分，还有他的就是分享他看过文章的一些心得。好。那他为什么选这一篇？他觉得这一篇文本的内容是浅显易懂，浅显易懂。然后让同学摘要之后，他这是其中一个，所挑选的一个同学选完之后，同学再把它写一遍，摘要一遍，最后就是刚刚那个于老师再叫同学上来分享。好，这是文本。那他选的这一篇叫光合作用，光合作用的文本，那就表示他要教的单元是光合作用，光合作用。好，那他文本阅读完之后呢，他接下去在文本阅读的后半段，分享完之后的后半段就开始分组讨论，讨论什么呢？讨论他们要进行的5C体验式的学习里面，针对光合作用的因素，他们会去讨论。那老师请各组讨论完很多因素之后，每一组挑选一个主题，比如说是晒太阳比较多的跟晒太阳比较少的叶片的差别，光合作用的差别，或者是那个叶片比较厚跟叶片比较薄，对光合作用影响这样子。就是他们先讨论所有的因素，然后各组再去挑选一个因素来做这个实验，然后再研究。所以第二节课的话，第2节课是体验，去校园开始找叶子，来找叶子讨论。然后第3节的时候呢，就是在进行教学观摩。那进行教学观摩这一天的话，它就进行一开始先复习光合作用，前面学的文本阅读跟同学找叶子的过程里面，它相关的光合作用的内容，它再复习一下。复习一下之后，就开始进行分组的实验，实验。那实验完之后呢，把那个结果各组统整好之后呢，右上角这一块就是各组派一位代表出来讲解他们研究的那个结果，报告出来。那这个过程里面，当然就是让同学去体会5C的部分，5C的部分。好，那这边应该不用背5C了哈。沟通合作，暂时解决问题跟叫做，还有一个叫做，真的忘记，没关系。就是5C的这个能力了，是不是？所以他们这个过程里面，在分组的讨论的过程里面，他们就会这个无形之中，他们就会练习过。你要讨论的话，一定要沟通等等。好，那我报告的部分呢，最后原则上我们第一次参与，那老师们来这边，通过中心的教育训练，还有到我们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是到英明国中那边去参与这个南部训练的哈。那老师在简短的1次教育训练之后，所以我们是挑了算是比较简单的 practice 的部分来进行。因为我刚刚讲过，我们学校没有平板，没有办法做考古啦，还有什么那个 quiz 这么比较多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是先用 practice 的部分。那 practice 的话。对同学来讲，对我们学校的同学来讲，就是已经非常这
这个新奇的，好，哎，非常有趣的，好，所以同学在这边的这样的课程里面呢，就看不到同学在睡觉，好，那接下去的话，我们就请第一位那个我们的种子教师彭志伟老师来报告他的部分。教授，各位先进啊，大家好，我是大成国中彭志伟老师啊。那这个我也是之前就是那个参加2次研习啊，然后我就那个学长就拜托我，来接受这个任务啊。那既然学长开口，我也就不好意思拒绝啊。参加2次研习以后硬着头皮我就上网看各位前辈的一些那些成果那我就自己设计一些教案。那这11月8号这堂课我是想说这个先看这个有那个康版的这个教学的 PPT 这边我从它的标题，我先请同学先预测我们这个单元要学哪些重点大家用猜的也都知道这个是这个是3年级这个22。这个要教这个圆定角、圆周角、圆内角、圆外角、全切角以及3种圆密性质。好，那再来呢，我就播放这个康版的这个教学动画。它其实它的背景音乐其实是儿歌啦，就是有点对学生来讲有点幼稚，可是他们就觉得很好玩。好像还蛮适合他们程度的。那么他就借由这个动画那个儿歌就要教你5种角度。他说很简单，教你5种这个角度怎么分别。如果位置在圆心的叫圆心角，在圆周叫圆周角，在圆内叫圆内角，在圆外叫圆外角。比较特别呢是旋切角，就是旋跟切线的夹角。就这样分类。然后呢，再来呢，我就跟他们介绍一下弧度的一个概念。那弧度的概念主要指的是它对应的圆心角的度数。那借由生活中的例子，像我们用量角器2个把它拼起来，180加180是360，所以绕一圈360度。跟同学这样实际的这样就很明确。我就不用在黑板上那画得很辛苦，要把它360等份，我真的画不出来。但是这个就很快就可以呈现。然后我就分组。分组的话，我发一个学习单，请同学自己画一个角。我自己先设计画一个图，让同学去测量那个圆心角的度数以及圆周角的度数，然后再请同学呢自己画一个圆心角跟一个圆周角，然后去画它的度数问他们说，这个弧的度数是几度？当然也有同学不认真，老师那个弧度怎么画？弧怎么测量？他没有办法测量，那怎么办？那旁边的同学分组的同学就跟他讲，上课没有在听。那个弧度指的就是圆心角度数，你就是量那2个半径的夹角就对了。那这样去量，然后量完了以后呢，我用手机拍照把他们的各组的每个同学的那个成果把它拍照起来然后用无线投影的方式呈现在那个后面的那个用投影机把它呈现出来，让同学去看一下，然后并且请同学在那个学习单上猜测，那圆周角的度数跟圆心角有什么规则？那因为有很多组数据，那各组大概4到5人，所以每个人的每组数据都呈现很明显。他们就预测它的规则就是圆周角的度数是圆心角的1半。那在这个的下一堂课呢，我就利用那个状元奇迹里面的那个公播版里的 APP， 然后操作给同学看。但是我们这个状元奇迹是安装在这边桌机但是我是用平板远端遥控，就是用一个那个 TeamViewer 的一个软体去操控那台电脑。那请同学分组的，请这位同学来，你来拉这个点，来看说这个弧度的改变对于这个圆周角有什么样的一个影响？这样子的话，他就感觉就比较清楚。那各个角透过这个公播版的这个状元奇迹所设计的 Flash 那个我也找了很久那个 GSP 找不到然后那个外面一般的那个 Flash 也找不到，后来发现
啊，太好了，我们把这个状元奇迹的这 Flash 里面哈，公布版的 Flash 里面就有哦，那我就把那个5种角度以及原密性者每一个通通都给学生操作，哦，他们每一组啊都派人家上来这样操作，这样滑就可以知道那个角度跟那个度数的一个变化，这样子对学生来讲啊，应该是比较亲身体会啊，印象会比较深刻。好，那这是还有最后我们也是用那个 Precurse 啊来做那个同学的一个即时的一个测验哦。那同学对这个都反应非常的热烈哈，都比较不会想要睡觉。好，这是我好，现在马上请下一位老师报告，谢谢。教授，各位教育先生大家好哦，我是大成国中陈正堂哦。那这是刚的那个上一页是刚刚那个南门国中校来我们学校看黄聪远教练也是。那我的部分因为我这个是我的教学对象是3年级，那我主要的教学的东西是1元1次方程式。那这个东西为什么会又让在一起再体验一次？因为这个东西以前他们有做过。那我觉得那时候，因为这种操作天平的东西，其实我要让他们知道代数的我们方程式那个等量公理的基本关系。因为以前代数来讲，他们会比较模糊，所以我透过操作天平，那么去体验等量公理，然后再结合那个，再结合那个 Precurse，还有那个刚刚我们同事有讲的那个状元奇迹里面的一些动画，去了解说，原来1元1次方程式它是怎么去操作，怎么去怎么去运算，然后同学呢通过因为我们这个班就是因为我们学校数学有跑班，然后他这个留下来的人就是比较程度比较后面一点点的，然后当然我还是有一些是有一些是比较好的，我就让他还是有一点抑制性的分组，那透过这个数位教材状元奇迹，让他们分组讨论，去抢答，然后呢，这个是我的文本阅读。那文本阅读呢，最经典的就是这个丢番图的，丢番图这个是我从网络上去截取下来的，然后我也有用那个那个康轩出版社他们里面的一个动画，结合这个，然后让学生呢分组讨论，分组讨论的时候呢，他这个动画讲完的时候，我们要不要把它怎么列式，怎么样把它去正确的运算，去把它运算出来。那做完这个呢，我是觉得说，比以前我单纯我这样一直讲你们操作天平我就觉得他们的回馈比较多，因为他们实际操作，然后马上回答，然后让我知道说，学生到底了解多少。这是我觉得我第1年参加这个数位阅读的心得这样子。这个是同学讨论的情形这样子。以上是我报告，谢谢。好，那最后给我做结尾那这个第3大项的部分是整体的特色跟效益的部分。那跟其他学校应该都是不改变，就是同学的这个参与的。那第1点的部分，这个我的指导教授有特别观察到其中一位资源生这一位资源生他的一些改变。他从上这个生物课的时候是趴着的，然后最后他慢慢的去参与讨论，然后呢，最后还跟同学一起去做一个分组报告。虽然他没有代表上去报告，但是他后来就积极去参与这个课程。我想这样一个教学模式，连资源生都可以吸引，所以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他这一位左下角那一块就是他们这位老师，让同学可以操作。学生这个学习真的是改变
非常大，对我们学校的学生来讲，因为我们数位的部分啊，顶多就停在原来的 PPT 而已，好，还没有这些。然后这些就是我们要截取同学那个问卷里面的一些部分。好，那普遍都是很希望就以后呢能够常用。时间到了哈，最后，抱歉，最后我再讲一下。好，这个当然是我们就是慢慢的各类科都推广的哈。最后我还是谈一下我们校长最后他的理念。他到了我们学校之后，他就本来就要建立这样子的一个简洁优质的学校园。好，数位化它本来就是它的这个建校理念之一。好，建校理念之一。那我们简洁的部分，我们刚刚获得县里面这个卫生的金质奖，好，校园金质奖。那最后你看我们校长很积极，他在导师会亲自示范不利课时使用，他自己学完之后马上推。好，那我们在2月10号的返校日，我们也要就新的教育训练慢慢来推广。那非常感谢中心这边，好，非常感谢，谢谢。好，